是，好喽。这个12品是一起书的这个。哦，放在这边。OK，12品。好。然后这个的话，它的轩尼诗是5项。5项。好 ，OK， 这个可以。好，这我拿这2个。对 ，OK， 谢谢。老板。是。有手机吗？对，我有打电话过来要换电池。什么型号？那个红米 Note 7。哦，那个你从台中来哦。对对。那稍等一下哦。好，谢谢。你有空帮忙换吗？没关系，我换好了，我等下换，我换。是。是手机吗？对。它就是单纯，但是我用的时候经常让它电池到底突然还可以花钱修。你要花点时间然后手机都买了，但是加测试都要花几个小时。当然了。好，可以。你问现在什么问题？就是它单纯就是开不了，然后充不了电。不一定，就是ROG 很多系列，ROG 6ROG 某些系列我先不知道，我少讲。前几天我也修一个 ROG 5S 啊，5S 还有5S Pro 忘记了，是主机板问题，很多都主机板问题，都不是电池问题。大哥，来，我把先帮你弄好。红米 Note 7，那你怎么了？坐火车？开车。哦。红帐的。红帐啊。好，先帮你关机哈。这个
个电池原厂的有几种？只有一种。只有一种。对啊。要多久？ 20分钟以内吧。我现在赶快帮你换啊。好，谢谢。因为你那么远来，不好意思。谢谢。我讲以后啊，还没有那么快啊，还要再一下，那拆装多少时间了？修的人不一样了，那不是我修的啊。你那只是我修的。我已经前面还有手机了。你看你充电1点多，1.5安培，可是你连灯都没有亮，应该是主机板问题，不是电池问题。可以修吗？然后9S可以修吗？试修看看吧。充电有电流啊，灯都没有亮。有没有摔到敲到？完全没有。可试修吧，以修开为主吧，5000块，然后2个礼拜左右。可以正常用吗？不建议，更不建议，以旧资料为主吧。怎么会变成旧资料？因为你不能拿来打游戏了吗？你第一点，它有可能那跟通病啊。都是通病的。你一边温度过高，就会造成它 CPU 虚汗。那如果说你修好一样，你温度如果上起来，它的晶片 CPU 一样是虚汗的话，一样也是同一个问题。设计上的问题。设计上的问题。所以大部分客人修，大部分都只是要里面的资料。对，那如果说你像安卓主机板，你要修到可以正常用，那用习惯。应该说会。温度上去就会比较容易复发。更何况它这时候电竞手机，对吧？温度一定会上去。5代好像最近开始蛮多的，5系列。那就大概多少钱？5000块。然后也是只能就资料的概念。对，那用，因为你温度上去一样 ，CPU 出来。考虑一下。这个新的。哪一个？这好像买2万8。买多久？不到1年。不到1年。对啊。不到1年回原厂啊。对啊，不到1年回原厂，那个啊，走保啊。对啊。免费呢。你不到1年一定回原厂啊。你买不到1年吗？对啊，可是我是在那个什么买的。没有差，在哪没有差？没有差吗？你是哪里买？虾皮啊？不是，是在实体店面买的。那没有差，直接送皇家。票给我，他是说为了给我打折，所以他没有开发票给我。没关系，没有差。他是看序号。对。不用开发票。你直接送皇家。对，你这在。对。去 Nova 3楼啊。还没有到1点，应该是原厂比较。你不要乱面乱修，那个到时候打开，你被人家打开。就不能修了。动修过保，他就直接判你动修，他不一定会受保，他不一定会受理你的售后。那一只在保内，对，应该就是直接换主机板给你。人家维修你好，吊车的吗？等我一下，要那个叫他大哥接一下，要找人他。喂，你讲啥？你讲到有啥？安尼上万，看要万啥贵啊？是安怎？等装哥转来了后，卡才贵。安尼恁先转就好。装哥等装哥讲，我还没讲就讲，我有叫你过来，好，先你休困，好，拜拜。大哥，你这是给人家换副厂电池哈？对，台北没有正常的。台北没有。啊？你去哪换的啊？我是台北那边问他说有没有原厂，他说没有，每一家都没有嘞，找不到，所以才找到这边来。嘿嘿。帅哥，我又回来了。是，我要买个东西。
再到北厂的他们说都说没有。老板有啦， iPhone 的充电头，你要充电头 iPhone 的，原厂有啦，他们没有跟我买而已啦。没有跟你买啊？对啊，没有跟我进而已啊。就是我们原厂好像只有你在卖的。是啊，那个维修中心好像要几天呢？维修中心也没有了啦。也没有啊。对啊，就是找透只有原厂的只有你这边啊。我今天早上我是从台北，今天早上去台中，又赶回来。啊，前2、3个礼拜已经看到你的信息了。哦，就问说台北有没有，你说没有，那我就找个时间过来换。拍谁？台北没有分店。谢谢啊。少年的，恁敢有伫共受理15的哈？卖15是吗？哎，空机吗？现在有吗？有啊，正经啊，假的啊？有卖啊，现在马上有了。等一下就有了吧？叫就有啊。叫就有啊，我们不囤货啊，没有人在囤货啊，大哥，你不会要人家的库存吧？对不对？一定都要最新鲜的。跟电池一样。哎呀，人家已经放3年了，那个。人家放没有啦，15放不了多久啦，是说15没有差，只是说客人想要比较新，马上就送来的，仓库拿的，不要那个还在摆，对不对？一般人不会这样嘛。15的2个镜头的。嘿。第2集的，总共有几集啊128、256、 512 512、1T，差不多第2集的就可以了。那就是256，报一下吧，要，你等下报一下。我就手在前面。大哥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先帮你把这些手机修好，再给你报价。啊，你先。对啊，一个一个来。先给我开机啊！我这个电话没有响，等一下被杀了。就都妈的啦，修也要一点时间，等我一下下。等一下，任务再生。还有多久会好？不急啊，一下下了。至少要15分钟吧。那一支要不要4万块啊？你买2颗镜头都不用。不用了。哎，那个是那个搭配门号的比较划算，还是怎么样？你搭配空机划算吧？高资费啊，高资费买才划算呢。我1399。1399可以考虑啊。对啊。你这里有垃圾桶吗？等下帮你丢，哦。这个是换下来电器给你，跟你讲一下哦。来，电池上面我有签名、压日期，几点换的，收多少钱上面有。然后这是制造日期是2023年的5月18。这边你们看啊，这是今年的电池哦，很新哦。谢谢。你回去用的话，应该会蛮有感的。应该会觉得说哇，差很多啦。原厂的只有你在卖啊？我目前看好像也只有是我在卖。像网络连那个维修中心都没有。
对啊，他们怎么都不用原厂的，奇怪。不知道哎、进不可能到。一颗差了3、4万、3、400块哈。哦，不止吧？哦，原厂很贵啊。哇，这只手机还很好用啊！啊？这只手机还很好用啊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说还好了。应该不差吧？啊？这一只当年打宝可梦，吼，吓叫呢。是算经济实惠的。对啊，你再换个电池，再继续用呢，嗯。用个1、2年。买了好像5、6年了。对啊。那现在假如放那红米的，还有哪个机型可以买？现在哦，或者是哪一个？现在的好像要买到小米了，红米好像有些都不太耐用啊。小米要买哪一个型号好像可以买13了吧？ ？13哈，13多少钱？要看呢。 13应该也要2万。记忆体有大有小。小米13。早期的红米比较耐用，现在的红米好像不怎么耐用啊。小米13好像也要2万。那假如照相功能要好的，要买哪一家？照起来比较漂亮的。每一家都不错啊。都不错。对啊，那你要买到照相不错的，就是每个厂牌比较高阶的机型啊。对啊。是耳机吗？你好，我要买线的。好，看好了，可以。这个保护要保护3个月。好，谢谢。像我跟你说，这个我尽量先给它充到100再用比较好，然后尽量不要用到完全没电再充。超几%？20、30%。好像我先关掉哈。没差，也可以用，也可以用。它现在差不多50左右，现在是50左右。就是充到。对，只是我建议你回去让它一次让它上一次100。好。来，那我谢谢哈。谢谢。有问题的话，小米跟我联络，都是我带回的。好。好，谢谢。OK。我上次有买过加长的 F7，F7一条，另外一种的一条。现在要。你们这里有在卖延长线吗？原厂线吗？延长线。延长的哦。最长好像只有2米，你要哪一种的？不是我。啊？我这个线环这个线啊，传统的延长线环，2种不一样的啦。你是要退个息？我要加长的。加长的哦，2米的吧？你是手机是哪一种？这个。这只啊？我这个有没有盒子？这个盒子好像太大，可以是可以啊，感觉。没有它那都是专用的。你放可以的话，它就是刚好那个 size。那你有没有这种？我可以问问看，我可以再买再选。
看一下什么型号？我不知道，这个叫50了，A50。A50啊，这种线够不够长？这样够不够长？有，我上次买过有了。啊，那你还要？我要买那个按摩枪，没有那在冲的，它洞是小的。阿伟他是以前那种啊上次 micro 冲了以后 USB 我啊，们没有吗我们没有2米的。 ？Micro USB 就没有。这个可以啊。没有，可是你的头不一样，你的头不是这种。我上次买过啊，我看。这个可以啊，问题是你要插筋膜枪那个可能不行。对啊，啊我另外一条刚搁买啊，啊再加买一条。我刚刚迄然后认识这大姐。那大姐不知道，听声音就知道了。怎么吗？没有。那你要哪一种线？这个吗？买这一条，这有加长了嘛？对，这很长，2米啊。再多买一条。好，那我帮你装进去。这个的话是350块。我上次买300。对啊，大姐那个他那个配件商涨价了。哦，又涨价了。对啊，那个配件商涨。我上次买2个600。对啊，你买600块啊，可是他配件商涨价，我这边。认识这大姐。对啊，我认识，我听声音就知道。那交给你了，大姐大姐做一下。我做一下了嘛，我看看我这个。我这个要下载那个什么软体，没办法呢。好，那你等我一下，好不好？我先处理好我手边的事情。你先处理啦，没关系。对啊，你等我一下。刚好我们手上我们都有手机。我等你。然后我上次聪明来买2条是对的。为什么？啊，比较便宜就省100了啊。哦，对啊。那现在我本来要多买一条，想说有用到再说。他那个厂商有涨价了，那我也得涨。这个叫贝斯嘛。对，贝斯线。贝斯啊。洞比较小的没有吗？没有2米的这么长。哦。对，我没有，因为那是旧款的，我就没有比较积极去订那个。我觉得延长比较好用，那比较短也可以拿一个。我冲按摩枪的时候，它都软掉了。好啊，我等下拿一个给你看。它那个头会软掉，反正再买一个。好。是不是按摩枪都会软掉啊？你说线吗？哎呀，线的头啊，就接头那里软掉了。是按摩枪的头还是你充电的线的头？我的线的头，我在亚太买了一条，马上坏掉了。我都白改回。那跟按摩枪可能有关系啦，按摩枪。多多少少吧。哎呐，你有听懂？它就软掉了，软掉就是坏掉了，就是也不一定线不好啦，就是按摩枪的关系吧。我可以等啊，你慢慢来。等我一下哈。我多做一下。现在涨价是战争的关系吗？应该不是吧？有人。
东西都涨价。修手机吗？可是我的手机不知道为什么要叫我更新啊，我网络没办法使用哎、你等我一下好不好？因为我刚刚手边有手机在修。等一下是收货是吗？你有订东西是吗？你有台北拿东西啊？你也知道。嗯。网络不通啊，不然为什么他要叫我更新呢、
这个比较凶。当然咯。哎，好了，好了，哎，手机。好了，再买一个别的孔，好，买一条比较短没有关系。我这个你看，好，等一下，慢慢来，我先好的了，对，我买完等一下，先就走。一个一个来。 2500，对，2500。这是非农因素保护3个月哈，那保护内荧幕尽量不要刮痕，好吧？好。这个有，这不用了。要吗？和11的。不用好了。好，没关系。已经不够钱可以加油了啊，这样自己说就好。不用吗？好 ，OK。我带一条线呢。好，谢谢。一个是这帮我个，丢一下，谢谢。好，一个是 Type C 的嘛哈，对啊，我们家已经有USB 条。所以你要这条。好，那你还有一个插筋膜枪的。哎。 买这个联想的，看一下。哎呀，买这个杂货的店，这个联想的牌子的。比较好用。对啊，再看看再看看对。这11、12的都通用啊。啊？11、12都通用。通用什么？这个壳啊。当然不通用啊。不通用啊。当然不通用啊。多少？那就跟你说，这个哪有呢？ 700？那你讲那么贵？我说这个100。哦。那就跟你说，这个100，虽然说这是350，那我这次一样算你300，下次买就算你350，好不好？谢谢。400哈。我准备400啊。好，谢谢你。啊，不会。你们电器的大卖场在哪里？电器，等我一下。电器。哎。哪个电器？我买种电脑里用的延长线。灿坤呢？哎对。啊，灿坤那个还有那个什么？灿坤你都有教吗？隔壁那条街。中山路。哦，隔壁有灿坤哦。哎呀，不然你就去那个嘛。哎，那个。我知道了，住中原大学那里有。哦。住这。啊，中立什么？中立火车站那边不是很大一个文书卖场，那个叫什么？那个也有。哎呀，垫脚石那些。啊。对啊，都有卖啊。隔壁有灿坤，那就买这个。哎，隔壁灿坤也有啊。对。谢谢。不会。那你看，不能使用啊，怎么更新啊？手机版本太旧啦，要更新了。你才12.3.1耶。那我不会用，还要怎么更新？家里有没有网络？没有网络，最好是用 WiFi 更新啊。WiFi 更新、系统更新就好了。可是你这个属于大更新啊，对，大更新建议用电脑大更会比较好。那现在要怎么弄？手机更新完就可以用了。对。那你可以给我弄吗？我的话就用电脑更新可以的话就是收300块。OK 吗？你说另外一条叫什么牌子的？背是另外一台。哪一个？就是短的。联想啊。联想啊。啊，联想的。对。联想，对，你要讲。我帮你做更新啊。更新就可以用了。因为我有电话进来，我没办法回啊。密码几号0220。住附近吗？对啊，中山路这边啊。哦。家庭理发你知道吗？啊。从这边进去的。小巷子进去。哎，对。1个小时来拿。要等那么久哦。那你这个是 iOS 12哎，现在已经到 iOS 17了呢。你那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，每一次数字更新就是大更新。你这更新，通常我们数字更新大更新，
我们一般来说16跳到17更新要多久？大概20到30分钟。更何况你是12到17，你有5个大更新要用，1个小时差不多啦。我在这里等呢。可以啊，换你等无聊啊。对。就靠那手机在吃饭的，我走掉了，没地方。松的吧？对。坐一下。
什么意思？访查。哦。哦，不然我想说，我们好像跟远传好像也没有什么交流吧。哦，你是说办合约的吗？哦，办合约的，哦，我明白了，明白。哦，因为之前都是店里小姐才知道的，所以我们不太清楚。对，没关系啊，可以啊 ，OK 啊。好 ，OK， 好，拜拜。你好。跳广告。打开就跳广告。我是不是下载到什么东西？好像有。大哥，你是修手机吧？对。在处理了吗？还没。我要被老板请掉的，就是我这个声音喇叭可能有点问题。对。那有点沙哑，然后我看那个音量也越来越低的感觉。那这个是收你的，那是不是要换喇叭还是？ H8296。不好意思，我以为刚刚有人有帮你。没有，因为你刚刚说要 update， 所以我想说你可能在忙。插地兔，你是上喇叭还是下喇叭？我不清楚，你帮我看一下。上下好像都坏掉啊。不知道，就是沙哑，我看是沙哑沙沙的声音。因为Sony这一型哈，它这个是属于上下喇叭的部分。那上下喇叭它这里就会出现所谓的，它这个喇叭会去吸脏东西。这样粉尘铁屑，你吸的越多，它喇叭就会开始破声，越来越小声，越来越小声。对，有都是这种Sony的这种封闭的。最近1个礼拜感觉声音有音量要调很大。 才听得到，对不对？才比较清楚，因为它本身就沙哑，小声就听不清楚。哦，我明白了。是。Sony的那个XD2有上下喇叭可以换吗？要看，等我一下。大家稍等一下，帮你看有没有零件，看修多少钱给你报。好。对啊，你等一下，你好。刚刚打开，然后一开电视，然后没几个，然后电视上面有放。装到东西了啦。 开始跳广告出来。那你是不是下载到什么东西？昨天下午才开始看到什么东西的。抓到不该抓的啦。应该是抓到什么东西啊，所以才会这样子。没有，是一定的，不是应该是一定。可是要不要去哪里看？然后放在哪里？每一个抓出来看啊。你就要去抓那个 APP 啊，哪个是你最近才抓的？最近才抓，昨天有消掉啊，那个。抖音也不太会出现广告啊。有一个可能是有广告什么，点进去要跑出来。不然就是你点到什么网站吧。这个其实就是要慢慢去抓啦。你把你近期什么东西删掉去试就知道了。其实这个应该就是你去找那个 APP，就是慢慢去抓，你要慢慢去推算说你最近有抓到什么 app， 就是你抓到什么 app， 就是把那个 app 删掉就好。我试过，可能我把它可能是放在什么系统里面，那个它有时候作业那个音乐场，没有藏在系统里面找不到。那不然就是简单来说就是没有啦，还是找得到啦，那一定都找得到的啦，要花时间找而已啦。对啊，不然就是资料备份规
复原厂设定。把钱删掉了。这样最快，因为你抓不到你就只能用这种方式。对。差力度了。就早上出门不能充电，不能充电，哎呀，充进去。昨晚上插进去没有开电源，
挂了。买多久了？有2年有了。2年了。嗯。2年是超过了吧？哎，冲进去红灯亮一下，闪一下就没有了，这绿灯会亮很多下。拆开来看，拆开来看。啊，那就换电池要多少钱XQA152，这有电池可以换吗10的2代，是吗？有啊，看一下。1200。1000啊？1200。哦。 1200块。对啊，保护多久？3个月。3个月。哎。要试看看啦，你这也不一定是电池的问题。哦，这样。对啊。那有没有中古机卖我一台啊只有 iPhone 呢，你要不要先试看看？你先试看看啊。1200我都不太想修了呢。不会吧，Sony 呢？那这手机很烂。是啊，Sony，有几型没有很好，是倒是真的。啊，你 iPhone 介绍一支看看。中途只有 iPhone 呢。对，几多钱 ？iPhone 1加。哎呀。一样。哦，太小只，我想大只一点。这个一样大的，这第几代 ？iPhone 10、iPhone XS、iPhone 11 Pro， 哎呀，几 G 啊？那很老了呢。一般般呢。还要多少钱？这只啊，这个 iPhone 10的话7000啊，这个 iPhone XS 8500啊，这个11 Pro 11000啊。我要买新机啊！不要修了，1000啊，买挂了。谢谢你哈。不会。